现在我们教的东西叫能源。第一件事情，什么叫能源？这个我们在以前地科课提过了。能源就是什么？能源就是能够提供热能的，能够提供热能的资源，就称之为所谓的能源。那因为我教的是理化，所以就不见得一定要在地上、地球上、天上的也可以。地科就只看在那个地球上的。OK， 能源的演进，我们所使用的能源，古人会钻木取火，原始人，然后呢，巴比伦人开始利用风车来供水，然后我们有人有煤炭可以烧煤，然后这叫做工业革命嘛，对不对？蒸汽的运用。然后呢，我们快开始使用电，所以电是现在一个非常重要的能源。然后我们带有原油，有炼汽油、柴油、煤油，这是我引进。然后这是我们考试会问的题目。能源有两种，一种叫初级能源，一种叫做次级能源。考试问你谁是初级能源，谁是次级能源，啊，会分清楚。初级能源就是一次能源，原始能源拿来之后就可以直接用的，叫做初级能源、一次能源、原始能源，拿来直接用，如啊不需要转化处理的直接用的，有分两种，再生能源跟非再生能源。这里的非再生能源跟我们地科教的非再生资源其实基本上是一样的，基本上是一样的。再生能源现在有人把它叫做新能源，就是我们未来希望能够发展的、发展能够运用的，我们后面会再讲到它。再生能源就是基本上以人类的眼光看，可以生生不息、永续利用的，永远都不会枯竭的。比如说风能、水能、太阳能、地热能、生殖能、海洋能。太阳不见了，那就没有太阳能。不过太阳能不见大概是50亿年以后的事情，所以人类就不要管它了，就不用管它了。所以叫做以人类眼光看，叫做永远都存在的、都可以用的，好，叫做再生能源。我们后面会再介绍这些再生能源。那么非再生就是用完就没有了。地科告诉你，所有的矿都是非再生资源，所以凡是什么煤矿啊、石油矿啊、天然气啊、核能要需要铀矿的，这些都叫做所谓的非再生能源。非再生能源用完就没啊，以人类眼光看，用完就没有了，就叫做所谓的非再生能源。分清楚谁是再生，谁是非再生。好，非再生跟我们地科教的非再生资源基本上是一样的。那么次级就是二次能源或衍生能源，是要经过转换，不是直接用，要转一下。像这个经由转换，说电能，我要利用某种方式来发电，所以才有电能。汽油、柴油是要经过石油经过提炼后之后才有汽油跟柴油的，这种叫做所谓的二次能源或者是衍生能源。好，对，就这个表看一眼，欣赏一下，讲义上也有，刚才讲过考试题目就是问谁是初级能源，谁是次级能源，或者问谁是再生能源，谁是非再生能源，就把它看一看，了解一下，知道一下就可以了。就是跟各位先大致介绍一下能源的意思，然后待会再一个一个的讲，介绍煤啊，介绍石油啊，介绍天然气，那是后面的事情。OK 吗？OK。